中国海事的8所海事局就发布航行警告，说在北部湾有4艘沉船，那请各航船你要注意了。那么联系到中国海军刚在这个附近进行了为期1周的演练，演练的强度也很大。那么俄罗斯海军又刚刚到达湛江，即将进行海上联合2024联合演习。那么突然出这么一个警告确实是比较特殊，确实是比较引发关注。大家好，欢迎来到张斌论评。这个警告一出来之后就出现了各种各样的猜测，其中最大胆的一个猜测就是有外军甚至是日本军舰闯入了演习区域，那就被果断给击沉了。这个猜测显然是不值一驳咱们就不多说了。而且还有分析就认为解放军在这里进行了强度很大的实弹演练，给出了几个理由我们来看看他是怎么推出这个结论的。首先要看北部海事局发布的这个航行警告，北部湾部分海域要进行军事训练，当然这是前些天发布的了那么禁止船舶驶入，它的时间是7月4号中午12点到7月10号中午12点，而且还给出了这次禁航区域的一个准确范围。那么这个范围它是从东北到西南的一个巨型，这范围非常大，一个长条的长方形所以这个大范围之内很适合反舰的实弹演练。第二我们再看现在海事局公布的这4艘沉船的位置，这4艘沉船的位置都比较集中好像是一下子就沉到一起去了，是一个很小的不规则的四边形。第三，如果说这4艘沉船它是民船的话这个民船意外沉没，它也不可能同时就沉在这么小的一个范围之内，而且一下子沉4艘吧。民船一般来说在发生意外的时候都会有搜救的通知，但是这次没有。那么这次发出这个航行警告很可能这4艘沉船都还是比较大的确实会给航行带来一定的安全上的危险如果是小船，它就不必发布这种公告了你就比如说吧，今年5月的时候，浙江海事局它不就发布了一个警告嘛？那当时是一个联合启瑞号半潜是拖船沉在那边了，所以就发出一个航行警告。而这个联合启瑞号它是一个船比较大，那85米长有4000多吨，所以客观上说现在这种推测的可能性它确实是有的。解放军就是一次性的打掉了4艘大型靶船，由此可见这个演练的强度应该是非常大的。那么不管这种推测它是否的准确，那么最近我们针对美国和北约逐渐暴露出这种好战的本性要介入亚太对抗中国的趋势越来越强，我们要做出相应的反制。你看，就在这美国举行的北约峰会之上北约秘书长那就可以妄称中国是俄乌冲突的决定性推动者，指出中俄正在形成军事的联盟。这个就是北约这边在做政治动员为下一步实质性的介入亚太进行舆论上的铺垫。当然我们也是预判了北约的这个操作，所以就在北约峰会召开之前我们在北约的腹地和白俄罗斯进行了联合军演，这是反制北约的一个强烈的信号。如果说这次我们真的是在北部湾进行了实弹演练，那么就可以看出这是我们对美菲不断在南海地区挑衅的一种震慑，同时也是对北约可能介入亚太的一种反制并且事先予以阻止准备的信号我们要阻止北约的这个野心。